门外这不正是昨天棺材里躺的那老太太吗？咋还找上门来了？我哥们阿健前2天跟我借了500块钱，说是老家呀一个亲戚没了，得去随个份子。我一听这钱得给啊，结果第2天中午他就给我打电话，说这钱呢不用了，约我出来吃个饭，顺便把钱还我。我一听很是诧异，这白事的份子钱咋说不用就不用了呢？吃饭的时候啊，阿健喝了口啤酒，慢慢的说道：“他老家那亲戚今年85了，那天吃饭的时候还好好的，可吃着吃着，这嘴里的东西还没嚼利落呢，就一头倒在了炕上。家里人赶忙扶起老太太，又是拍后背，又是掐人中，鼓捣了20多分钟，也不见效果。冷静下来的众人一试鼻息，傻眼了，没气儿了，老太太走了。”众人大哭过后，喊来了村里操着事儿的先生，又赶紧买了寿材等一系列东西。在一番忙活之后，众人把老太太搭进了棺材里。阿健他们老家有个讲究，这先人过世进棺材时，这里面得压一些生前的首饰、现金之类的物品，当然这老太太也不例外。可就这压棺材的钱，他也有人惦记。在他们村有个小子姓黄，20好几了，也没个正当营生，就好赌个博、喝个酒啥的。阿健那亲戚搭进棺材的当天晚上，这小黄就偷摸的来到了棺材后面，想趁着人不注意拿个几百块钱花花。他把手伸进去时，发现有几张100元大钞啊被压在这个身底下，随即2手用力把这老太太抬了起来。刚把那几百块钱拿出来时，这老太太突然咳嗽了一声，这大晚上的冷不丁来这么一声，吓得这小黄拔腿就跑了，跑的时候还碰倒了供桌，场面那叫一个热闹。等到第2天中午，这躲在家里的小黄听到有人敲门，战战兢兢地去开门。这门呢刚打开一条缝，惊魂未定的小黄又被吓瘫在了地上。门外这不正是昨天棺材里躺的那老太太吗？咋还找上门来了？小黄哆嗦着说：“大婶儿，我把钱给你，对不住，您别来找我了。”边说边磕头。可这老太太却说：“你别怕，我不是来要钱的，我是来给你送钱的。”说完又递给了小黄1沓现金。见这场面，小黄哆嗦得更厉害了，哪儿还敢要钱呢？后来老太太的儿子也赶来了，说昨天呢这老太太吃拌豆腐呛着了，一口气没上来就憋过去了。小黄从棺材里拿钱的时候，给老太太这么抬了一下，那口气一顶，把呛着的那块豆腐就给顶出来了。要不是因为他偷这几百块钱，这老太太就要送去火化了。这是特意感谢他来了。小黄一听，愣在原地，半天没缓过神来，没想到自己的不义之举还救了一条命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故事，这里是深夜嘚不嘚，我是丁记。